观众朋友您好，欢迎您收看10月23号的台东地方新闻，我是慧秀，一起来关注本节的新闻重点。总统赞退役军主弱势用心与贡献，体贴长期辛劳，今年为员工大幅加薪。卑南乡代表会议事厅修缮，曾崭新的风貌。年关近，魄力市交战防窃盗小配包。首先带您来看到的是，总统马英九22号来到了台东，上午先访视了台东大学，并和青年学生面对面座谈。随后呢，前往东河都兰访视由海军陆战队士官长陈建忠创立的书屋。总统致辞时表示，这是一个非常崇高而且有意义的工作，多年来无怨无悔的付出，如此奉献的精神令人动容。总统最后与退役海军陆战队士兵合唱对歌，高喊不怕苦不怕难不怕死，场面相当的热络。总统马英九22号行程来到了台东，上午结束了与台东大学青年座谈之后，随后转往东河都兰书屋，肯定书屋在协助地方弱势学童上的用心与贡献。今天来到都兰书屋，我非常开心啊，因为我太太也来过。那么这个她在那边又买了你们的书包，一下子爆红啊，好多人来买，是不是？这次我们知道有都兰书，知道有一位陆战队的士官长，还有他的夫人，花了这么大的力气，打造了一个为原住民的小朋友们读书学习，还有游玩的地方，我说一定要来看看。总统在致辞时表示，都兰书是由海军陆战队退役士官长陈建忠一手创立，并和妻子共同经营，两个人都是在都兰长大，5年来帮助不少当地弱势学童，提供课后照顾以及课业辅导。陈士官长多年来无怨无悔的付出，如此奉献的精神令人动容。那么我知道陈士官长跟潘老师都是在都兰长大，民国刚刚他介绍，民国99年就决定成立都兰书，为弱势的学童提供课业的辅导，这是一个非常崇高的有意义的这个工作。更重要的是呢，经费从哪里来？没有政府的补助，没有民间的居住，靠的就是每一个月陈士官长他的薪水。这多年来他无怨无悔的付出啊，让都兰书逐渐的成长茁壮，这种奉献的精神让我非常感动。马总统近距离和部落书的小孩互动，也赠送小朋友生活用品，并和退役陆战队士官兵合唱陆战队歌，高呼永远忠诚，不怕苦，不怕难，不怕死。三不怕是哪三不怕？不怕苦，不怕难，不怕死，全部答对了。族人也回赠总统阿美族情人带，场面相当热络。东南新闻陈进雄、林婉珍，东河乡的采访报道。物价指数常年节节升高，对于一般基层的劳工来说，杯水车薪，想要养家活口真的是相当的困难。体贴员工的辛苦，县议会副议长陈宏宗接收到普遍员工的反应，决定今年大幅度的为所属度假村的员工加薪，甚至呢一般清洁的新进员工起薪也就是23K 了，那么柜台服务人员也有24K， 与劳动部先前提出的基本薪资22K 相比之下更为吸引人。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公布，去年2014年在台湾就业通求才的厂商，最低愿意用新台币24637元招募员工，也愿意用30000元招募大学毕业生。而且去年下半年的就业条件就已经超越过去22K 的魔咒。在台东普遍基本薪资不高的大环境下，副议长陈宏宗与所属度假村的员工闲谈之余，体谅一般劳工一个月只领18000到20000的薪水，想要养家活口确实是很困难。今年决定大幅度调薪，让员工们能够真正的安居乐业。前几天我跟我里面一个员工在聊天，聊到他说吼，最近什么都贵，真的都什么都贵，菜价什么都贵。
他说我们真的在那边上班哦，如果21K、22K， 他们要维持家计有点困难。这位李小姐在度假村从事房屋工作已经十多年，每天客人退房后，细心检查房间有没有客人忘记带走的用品，确认房屋摆设用品是不是都齐全。对他们来说，让下一位旅客享受舒适的住宿环境是他们最大的使命。当然啦、啊，你现在两万多块要怎么生活？每天辛勤的工作，听到老板今年要为他们加薪，开心的合不拢嘴。所以你会不会希望说，那个台东的业者能够像我们老板一样，就是体谅员工的心情，然后提高薪资？那当然啦、啊，我们以我们的劳工，当然是越高越好啊。尤其是现在物价，你现在的菜哈、哦，最少现在都没有十块钱的了啦，现在都一把都是要二十块以上的。哦，物价一直涨，按我们薪水，当然我们是希望越高越好啊。基层员工哦，你一般的像打扫环境的哈、哦，他说要23K， 那、啊、你如果说找要优质一点，在我们柜台哦，你就用25K， 这样哦，我们在这边上班很安心啊，我们可以家庭可以照顾得到。所以这样我们大家都会努力上班，哎，我听一听有道理。台东大部分旅宿业的员工基础薪资都不高，对于经营者来说，能够站在员工的立场为他们思考，让广大员工乐在工作，提供优质的工作效率与品质，没有后顾之忧，才是让劳资双方达到双赢的最佳法则。东台新闻张家维观察镇报道。从87年开始到目前，已经使用达到27年的卑南乡民代表会办公室建筑，由于使用年限已久，地板桌椅都已经出现龟裂的现象。经过2年争取，今年初进行规划设计，对于二楼议事厅的老旧设备整体执行翻修工程，本月下旬完工之后的议事厅将呈现崭新的风貌，规划动线也更符合实际的需求。从87年启用到今年，已经达到27年的卑南乡民代表会办公大楼，二楼议事厅由于绝大部分桌椅都是使用木造材料，到处出现斑驳龟裂的情况。今年由卑南乡公所进行规划设计，重新将议事厅整个大翻修。与以往的老式摆设相比，修缮后的议事厅显得格外有朝气。来到这边已经二十几年了。有一些议事的桌椅上啊，整个都有一点老旧了。我们去年度就编这个预算，然后今年当主席的话，经过大家代表的一个大家共商之后，我们就决定来将整个一个议事厅重新再整修。每年定期会，卑南乡民代表会都会邀请附属单位，包括台电、自来水公司等单位派员列席备询。但是乡民代表每次咨询时，总是得大幅度转身面向备询单位代表进行询答，相当不方便。因为我们这次做的工程改用分层对话的时候，因为在早期的设计，他没有考虑到执行的每个执行的那个代表的身高，或者他那个乡公所备询的人员的身高，因为容易因为由前面挡住后面，或者后面在讲话的时候，他们的模式他们会看不到前面的那个科长或者乡长，他在那议事问政的时候会造成一些视野空间的阻碍。也希望说，带给公所的一个乡长跟所有的一个公所的一个科室主管，来到这边的人比较舒适，然后跟代表之间啊，所有的监督的一个问题，希望都提出来的意见啊，都针对我们的卑南乡乡民的福祉啊，理性的问政啊，好的政策，我们希望就是共同来为我们卑南乡的乡民来做一个非常好的服务。这是我们除了改变整个一个议事厅之外，是我们最大的目的哦，是不是？今年整个规划设计，乡公所与附属单位全部都划在同一个区域，卑南乡代的咨询席则是在对象位置。这样的动线不但更为简单利落，对于整个会议的进行也达到更有效率的规划目的。东台新闻张家维卑南乡报道。再来看到日前呢，台东县警察局连续破获多起重大的窃盗案件，经过分析与了解，
遭窃的地点呢，大都是在仓库、铁皮屋或者是住宅旁的空地、空屋，尤其是常态性的外出不在家，防盗设备不足，引起了窃贼的觊觎。警方呼吁民众应该强化住宅防盗等安全设施，避免成为歹徒下手的目标，多一分的防备，确保自身的生命财产安全。住宅的窃盗案件发生，常致使屋主财务损失惨重。依据犯罪学者研究以及惯窃的经验谈，声音、灯光、吠食都是小偷最忌讳的。如果在行窃过程中突然亮起的灯光、警报大响，或是破坏侵入的时间延长，绝对都是窃贼的致命伤。所以防窃第一要步就是加强居家软硬体设备，像是门锁、铁卷门、防盗窗、灯光照明等设备、监视录影系统。年关又将近，台东县警察局近来破获了多起重大的窃盗案件，针对了辖区内容易失窃地点以及犯罪人口，警方除了加强巡视查查，全力的防止窃案发生，也呼吁民众要提升居家安全防范意识以及防窃的能力，降低被窃的风险。失窃的地点很多是工地的仓库、铁皮屋，或者是住宅哈。那住宅的部分，可能是它旁边是空地、空屋啊，或者是这个民众哈、长期外出，这个缺乏这个相关的，譬如说监督系统，或者是这个防盗的设备哈、比较这个松弛松散哈、那以至于造成让这个宵小有机可乘。那所以这边我们特别呼吁这个民众哈。因为年关将近了哈，那可能就是针对上述相关的这个防盗的这个缺失哈，要来做一个强化啊，譬如说监督系统啊，相关的防盗和门锁等等。那另外，如果说有比较长时间或经常要外出哈，那家中比较贵重物品，可能就是要放在譬如说银行的保险箱里面啊，或者是说啊，请你的朋友。定期不定期来做一个巡视，或者是请我们警方哈、来加强来巡逻，我想这样也可以这个有效的防治这个相关窃盗案件的发生。郭律师提供了防窃盗小撇步的建议，民众外出时或者睡前一定要检查门窗并且上锁，善加利用电子设备定时自动开关的功能，控制家中的灯光、音响、电视等，让窃贼难以确定家中是否有人。刚建立的新社区或者住宅大厦，最好加装防盗设施以后再行搬入。遇到有外人按错门铃的时候，一定要提高警觉，可能是窃贼投石问路。长时间外出不在家时，可以请左邻右舍代为收取信件、报纸，以免让窃贼得知家中没有人。多一分预防，则少一分损失，增加了窃贼的行窃困难度，不让宵小有机可乘。东台新闻温格台东市的采访报道。说到了台东，幅员辽阔，地势狭长，很多地方你也许还没有去过。有本台自制的台东爬爬灶节目，要带大家前往台东海岸线最北端的长滨乡张园村。在这个偏远而且人口数不多的地方，除了可以看到美丽的海景，还要让大家更了解这个地方的人文故事。来吧，一块来一趟轻旅行。告诉大家好了，我现在的位置呢，这里是在台东，而村长的位置呢，在花莲县。那安那啊，沿着东海岸来到了台东最北端长滨乡的张园村，这里的人口加起来不到900人，而老年人就占为多数。紧邻太平洋，有着美丽的景色，但却有很少人会特地停留。由新乐传播公司自制的台东爬爬走节目，就要带大家走访这游览车常常经过，但却不知道有许多老故事的张园村。花莲跟台东的县界不是很清楚，要谈到过去，那个清朝的时候的那个县太爷，走到这个地方，他就停止了，不往北走。所以把这个地方定位为花莲跟台东的县界。是说，村长，来到张园村这边呐、然后听说这里有一个很厉害的法器，
啊，这个法规就在你我们的后面呢，它就是我们称它原住民的名字叫嘎夫。他很厉害的原因是因为他一直在上面都没有休息吗？不但没有休息，在早期在传说的故事里面，他是因为抵抗当时清朝的官兵在整理这个村落的时候有些不满，只有他一个奉自告奋勇带着刀去跟清兵作战。在村长的带领之下，发现了许多的私房景点，入口意象这座人形石雕不可不知之外，还有一处全台唯一的黄金桥。黄金桥，这边有黄金呢。因为这条野溪的上游，在过去很多沙金在那边。那这个方向西边这边，因为日本人在这个地方已经发现这边有沙金的矿场，所以他们就把这个地方取名叫做黄金桥。那这个上方，这个黄金桥的上面还有矿土，可以制造。可以成为化妆品的化工原料，是说在上面这边都在这个上方，都在这个上方。台东啪啪走节目规划，这次从台东最北端开始介绍，找寻私房景点和大家分享，跟着指南针在台东来一趟轻松的旅行。东台新闻李婉珍、陈敬雄、常冰箱采访报道。是圣母显灵了吗？一起来看看太马里乡的金銮天主堂，存放着一尊圣母玛利亚雕像。这不是普通的圣母像，而是在遭遇到恶火的祝融之后，还能够完整的保存圣母圣心。明显的烧焦痕迹，让这尊高达100公分的圣母像看不出原本洁白的外貌，但却看得出慈祥的面容。由于在2007年11月23号，太马里乡的大溪天主堂凌晨发生火警，造成教堂部分建筑及物品严重烧毁，当时教堂内的圣母像也遭到波及。火势熄灭后查看，惊觉虽然圣母像几乎全部烧毁，但是唯独胸前的圣心却毫发无伤。当下教友纷纷表示，这似乎是圣母显灵的象征，也代表着圣母背负着全人类的负担，因此将圣母像安置在邻近的金銮天主堂，让教会纪念保存。这尊圣母像哈，它原本是放在大溪天主堂，然后就是因为大溪天主堂的圣名就是圣母凄苦，所以说他们会摆一尊有关于这个圣母像。2007年11月23号，当时因为可能电线走火，才会不小心烧到这尊那个圣母像。保存圣母像的金銮天主堂表示，被烧毁的圣母像在当地已经有50几年的历史，因此想保有它的完整性，所以特别定制了玻璃橱窗，让前往的教友也能一睹躲过火灾的圣母圣心。这个圣母像它一直在地也是蛮久的，所以我们舍不得是说再把它仪器还是这样，可是毕竟说我们还是要保留它原来的状态。当时金銮天主堂完整的保留早期神父所使用的圣物，也包括这尊历经大火的圣母像，借由代代相传，让大家能够保存对教会的记忆以及延续信仰的宗旨。东台新闻林婉珍太马里乡报道。池上乡公所为了提升博朗大道的观光价值，向县府申请为文化景观园区，却遭到当地农民的反弹，认为公所的配套计划不周全，也没有和农民沟通。一旦农田设立为文化景观园区，不仅是处处受限，农业成本提高，未来呢，农地的价格也会受到影响。为此，乡长也表示会跟农民持续的来沟通，创造双赢的局面。台东的博朗大道近年来成为国内热门的景点，一望无际的海岸山脉，绿油油的稻田，加上这一棵金城武树，看见乐园。不管是平时还是假日，都吸引许多游客前来朝圣。乡公所为了增加观光价值，将博朗大道175公顷的稻田向县府申请为自然文化景观园区，引发当地农民的反弹。因为这要来做这老田这老田这文化景观来讲，
阮这八姓完全拢无去了解，唔知影，因为阮无迄个知识啊。上烦恼的啦，就是土地的运用。连讲我若要卖这块地，我著买来，永远是做产，袂当起厝，袂当安怎？啊，我要这块地用伊。大量的游客来访，缺德的民众践踏稻田，还留下垃圾。日前还有农民气得想把金城武树锯掉，现在又设立文化景观园区，交通要被管制，还得改变耕种的方式，不仅增加种稻的成本，就连农地价格都会变差。他的目的就是说，要让我们国人了解说，池上有一块这么好的地方，这个地方本来它就是一个特定农业区，它是一个高敏感的一个地方，所以说要申请相关的设施或什么，本来就比较困难。乡长表示，这里本来就是特定的农业区，设不设立文化景观园区对农民影响并不是很大。农民产生的误解，他们会持续沟通，期望能达成共识，一起创造双赢的局面。东南新闻综合报道。过去呢，不管连友认不认同、喜不喜欢，都只能够在脸书上面呢按赞。如果再加上使用者心情的表达，是不是更棒呢？脸书官方宣布，从10月9号开始，将在爱尔兰跟西班牙测试，让连友可以使用其他表达喜怒哀乐等6种表情的按钮。脸书创办人祖克伯贴文说：“并非每个时候都是美好的时刻，有时你会希望有个方法表达感同身受。”常常使用脸书的民众一定都会碰到，在朋友的 po 文上按赞，不代表认同当时贴文者的心情，因为赞在英文的意思是 like， 意思是喜欢，但是 po 文的情境百百种，总不能什么都以喜欢或是赞来表达。脸书官方宣布，从9号开始，将让用户可以使用其他表达喜怒哀乐等6种表情按钮。毕竟每个用户不是任何贴文都是可以按赞的，因此脸书官方决定采纳用户的意见，提供用户更多的感受选项。是看如果人家很开心的话，然后就按开心，就是会如果他是不开心事，我就会帮他难过一下。这个新尝试将为用户提供新的方式来表达，类似传短讯使用的表情符号选项。脸书创办人祖克伯强调，提供了新的方式来表达喜爱、畏惧、幽默还有悲伤。这不是一个不赞的按钮，因为它确实可以让你在喜悦和温暖之外，轻松表达悲痛和同情的力量。脸书新增这6个表情按钮，目前先在爱尔兰及西班牙测试，试效果如何才会在其他国家陆续推出。东台新闻张家威台中市报道。接着来关心天气方面的消息。周休2日，台湾附近呢转为东北风，迎风面的北部跟东北部有地形性的降雨，中南部山区有局部短暂雨，但是水汽到周日会逐渐的减少，天气也会转晴，一直到下周三，因为水汽更少，各地大多呢是为多云到晴，只有东半部跟北部山区偶尔有短暂雨，午后中南部山区呢也有局部的短暂阵雨。随着东北风稍稍的减弱，沿海的风浪也会变小。是农民历资讯方面，10月24号这一天呢是农历的9月12号，这一天日冲29岁跟89岁属兔的朋友，那么当天呢适合嫁娶、裁衣、冠吉、合葬，比较不适合开市、出行、栽种跟置产。
即使呢是落在了寅巳午未这四个时辰。在星座运势方面呢，本月的主打星是天蝎座，那么贵人星座是巨蟹座，幸运数字是零，整体的运势三颗星属于平平的状态。在整体运势解析方面，恋爱中的情侣一起出外游山玩水的同时，不忘情话绵绵，让人有只羡鸳鸯不羡仙的同感。为博得情人一笑，只要是喜欢的物品都会毫不犹豫地买下来，那么荷包呢可能就会不断地缩水。再提供给您一则励志小语，人不可能一步登天，只要今天的自己比昨天更进步一点，人生就会不断的迈进。以上的生活情报提供给您作为参考，感谢您收看本节的台东地方新闻。关心台东大小事，请锁定二十频道。祝您有个愉快的美好周末假期，我是慧秀，我们下次再见。Yeah.